今天那个三比零赢的小林就比大家想象中要更容易一些，就你总结一下这场比赛嘛。确实自己没有想到会三比零吧，甚至今天自己感觉会是一个下风球。因为我们两个打了很多次都有输有赢，然后这一场球其实今天也做好了非常困难的准备去拼对手吧，然后可能也由于世锦赛刚打完，然后一些刚过来飞机啊这些时差上的问题吧，可能对他影响我觉得会比较大，然后包括自己也会有一些这方面的感觉吧。其实正常的球不会是这样的比分吧。我看这三局比赛，因为前两局的话相对打的还是比较沉的，然后到第三局的时候你就更释放一些，你说说这个三局比赛的过程。因为其实一上来，因为我们两个对场地都不适应嘛，因为是第一场，然后我觉得可能大家都会想控制一下节奏，然后让自己心态啊稍微平静一些，更能冷静的去处理球。然后到了第三局，可能自己大比分领先，然后被对手追上了几分以后，我觉得这一会儿就需要自己去释放去调动吧。你来之前有没有想过在新加坡有你这么多的球迷？因为我今天在场上看到有非常多的人在为你加油。肯定是没有想到的吧，因为毕竟在国外，然后现在的这种疫情，我觉得现在现场能有这么多的球迷，我觉得为我加油，我觉得也是这一场比赛我能赢下来的原因嘛。现在进入第二轮比赛了，怎么准备下一轮的比赛？其实不论对手是谁吧，我觉得都想自己想的还是做好自己，打好每一分球，然后尽全力的去拼。